Hello，大家好，我是猫猫无限。今天呢，我们来修一个笔记本啊，这是一个联想小新的笔记本，应该是2021年的11代的机器啊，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聊天记录啊，这个电脑呢，应该是卖电脑的说主板坏了，然后它应该是21年买的，这个买的时候花了5288块，然后用了2年半，然后就挂掉了。现在插电的话，应该是没有任何反应啊。接下来呢，我们就先来插电看一下。插电，可以看到插电了以后呢，这个电流并没有升压，5伏的话直接掉到0伏了，一直是这样的哈。上面的指示灯也不会亮。所以像这种情况呢，我们就果断拆开研究一下。电脑呢是被拆过的，为什么这么笃定呢？可以看到这边呢有明显的被撬过的痕迹啊。OK， 后盖呢我已经拆开了，我们首先来断开电池，拔下电池排线。首先呢，我们先来量测一下。这个不行啊。OK， 这是 D 啊。我靠，大短路啊！哎呀呀！继续量，这个先留一下，等一下再过来看。我靠！我刚才量测呢是这个供电短路啊，然后刚才量了一下 CPU 有一路好像也是短的，这个暂且先不看 CPU， 先研究一下这个。像这路供电具体是几伏的供电呢？我也不太好确定啊。虽然说它离这个硬盘是比较近的，但是很多时候呢也不能这么主观的判断。接下来呢，我来教大家看一下怎么找这个原理图啊。可以看到主板上这个位置呢 ，GLMS1，然后是 LA-K32P， 这就是这个主板的版号。有了这个版号呢，我们非常轻松的在这个软件里边呢就找到了这个机器的原理图跟这个点位图啊。在之前那期视频里，我记得一个网友说啊，这么牛能找到原理图，实际上不是我牛啊，就是怎么说呢？只要你花钱，大部分笔记本的原理图应该都是可以找到的。当然了，也有小部分笔记本的原理图可能一是比较新，有可能第二是比较小众，可能花钱的话也找不到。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电感对应的型号。这个上面可以明显的看到上面的型号是 PL501。然后呢，我们来查找一下。OK， 可以看到 PL501呢是一个5伏的一个供电啊。可以看到这个位置呢是 PL501， 然后呢它这边输出是5伏的，电流呢是10安的。如果是过流的话呢，12安的话它应该就会保护啊。我刚才量了 CPU 这边有一路好像也是短路的，所以呢让我花点时间把这个散热器给它拆掉，然后来量测一下。这个主板呢应该还有一个独显的版本，目前这个是集成显卡的，这边呢是独显的 GPU 跟这个显存，还有这边的供电控焊盘啊。什么情况 ？OK，
OK， 还好 CPU 供电并没有短路啊。目前看来的话，就这边的5伏的供电的电感短路啊，所以呢，来把旁边的拆掉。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留意到，这边的移动硬盘上面呢有一个保修贴啊。如果是拆这个电感的话呢，这边的塑料有可能会被烤的有一点点变形啊。所以呢，今天我就来挑战一下，不拆这个保修贴，尽量呢也不让这个东西变形，看能不能把故障给找出来啊。OK， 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烧个机看一下。插电，我靠，是哪里发热啊？我去，什么情况？可以看到发热的，我现在是1伏的，我现在是用1伏的电压来烧机，1.75安的电流。可以看到发热的点呢，好像是在板层的背面吗？我们再来仔细看一下。哎，这样子，手机。它有2处发热点啊，这处发热点是在这个位置，好像是，应该是这个芯片，可能是这个芯片。然后还有一个发热点是在 CPU 的背面，可以看到这个位置是光秃秃的，没有元器件，背面发热啊，不知道是个什么情况，把主板拆出来看一下吧。哎，我原本以为呢，有可能是旁边的这某一个电容短路了，轻松的找出来抠掉就行了，结果呢，发现并不是啊。所以接下来呢，还是要老老实实的把主板拆出来。偷懒是不行的，没有捷径啊。好了，电池呢已经拆掉了。不行啊，这个硬盘还是要拆掉的。主板呢，我已经拆出来了。可以看到，这个主板的背面呢，贴了一整片的铜箔，但铜箔里面肯定是绝缘的，小心的把它给拿掉。OK。我刚才顺藤摸瓜看了一下，应该发热的地方就这个位置啊。可以看到，这个地方的背面呢，刚好就是这个很多条腿的小芯片啊。然后呢，这个芯片也在发热。我刚才看了一下，背面的这个 UC5 呢，是一个 1.05 伏的一个供电啊。看了一下，这应该就相当于一个电子开关的东西啊。这边呢。这边是 in， 这边是 out， 然后这边呢是这个 enable， 然后一个开启信号。但是我现在担心的是5伏这边呢，它是到这个管角哈，怕万一短路的话呢，它有可能会串到 1.05 伏上面去，就比较悲剧了。但现在的话还要把这个芯片拆下来，我觉得还是先定个芯片再说吧。接下来呢，再来看一下这边这个芯片，这个应该是 U10啊，我们来看一下。我靠，怎么这么多？这个 U10的话是一个，它应该也是一个转换的，3伏呢到3伏，然后5伏呢到5伏，通过这个 SUSP 这个信号来控制这个switch 开关的一个切换哈。但是呢，它现在是一个短路发热的状态，我不确定啊，这个5伏有没有可能会短路了以后呢，串到三伏上面去啊，这个不好说。这样吧，先定了芯片回来换上去以后再看吧。
这会儿就不拆了，因为拆了以后过几天的话事情多，比较容易忘。刚才想了一下，我手里边呢好像还有一个这种料板啊，那料板上面呢我刚才找了一下，好像是有这个元器件啊。我研究了一下，这个芯片呢正好就在显卡的旁边，然后呢这边的话还有一个这种芯片啊，两个芯片正好可以替换过去啊。这个料板很贵的，这个料板呢花了我1000多块钱。今天呢看能不能把这个板子修好，让我回一点血啊。哎，不行的，我好像刚才看错了。这个板子上面烧了两个芯片呢，这个芯片跟这个芯片呢，它两个型号是不完全一样的，所以呢，在这个料板上呢，只找到了一个芯片，还差一个芯片，所以还得去买芯片啊，可能也要耽误2天时间。接下来呢，我把这两个芯片先给它拆掉，然后排除一下，看有没有别的地方损坏。一般来说呢，5伏供电短路的话，有可能像这种声卡呀之类的这个外围器件呢，也有可能会损坏的，所以说没那么简单哈。非常轻松的拆下来一个，接下来呢，把背面这个也拆掉。OK， 两个芯片都拆掉了以后呢，我们再来量测一下，看主板组织是否成功恢复啊。可以看到组织呢恢复了一点点，但是还是那么低啊，肯定外围呢还存在损坏的器件。接下来呢，我把这个电感给它拆掉，看一下是哪段短路。OK， 拆掉电感以后呢，我又量测了一下，发现应该是这一段短路啊，所以呢，继续烧机。接下来呢，继续来烧机看一下，插电。可以看到这个板子这一角呢，有个地方发热，应该就这个元器件。现在温度已经到了88度了，我来定位一下，看一下是哪个元器件哈。应该就这个5条腿的东西，就这个元器件。我看了一下图纸，这个元器件呢，应该就是控制5伏开启的一个开关啊。这个东西都短路了，应该是插 USB 设备的时候有可能搞坏了。这个说不好，说不好。希望这个 EC 芯片不要挂掉，我先把它拆掉吧。OK， 拆掉了这个芯片以后呢，我们再来量测一下。可以看到现在的组织呢，终于恢复正常了。我找了一个料板，料板上面呢就有一个这种芯片，我现在把它拆下来搬过去。OK， 芯片呢已经搬过去了，现在呢我们再来量测一下，可以看到现在的组织呢已经正常了。
然后把这个电感给它装回去。OK， 接下来呢，我来插这个 Type-C 的供电，看它能不能升压。插电，好像还是不能升压啊，应该后端还是有问题。我拿着成像看一下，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芯片会突然间红了一下？看一下哪个芯片啊？定位一下。我靠，是这个玻璃芯片啊！刚才呢已经看到是这个玻璃芯片发烫啊，突然间就烫一下。这个芯片呢外边没有保护层，就是一个硅晶体啊。刚才呢我花点时间呢把这个芯片拆掉了，拆掉了以后呢再来通电看一下这个 Type-C 接口的电压是多少啊？好了，我现在给这个Type-C 接口插上电。可以看到是5伏的电压没变化，刚才的话是在不断跳变，但是又跳变到0，所以应该大概率是这个芯片坏掉了，就要订个芯片回来看看。这个芯片上面的字呢非常难看清楚啊，放在显微镜下反着光才大概能看明白上面的字。好了，由于订芯片呢可能需要2到3天的时间，所以本期的视频呢就只能先拍到这里了。可能有的网友会说，你为什么不等芯片到了以后完全修好了笔记本，然后拍一个完整的视频出来呢？是这样的，我打个不恰当的比方，比如说呢，晚上你在家里边正在做某种事情哈，突然间呢有邻居来敲门，这个时候呢，你不得不中断你正在做的事情，然后去开门去应付邻居。当你应付完邻居回来以后呢，发现你再也进入不到之前的状态了。这个拍视频剪视频呢，我觉得跟那个也非常相似啊。所以呢，本期视频呢就先拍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